做人一不为，不可不孝，污尿思情，乐体中阳，至亲父母还不孝顺，又且能对人对事诚信真挚，树欲静而风不止，子欲孝而亲不在，莫等到两鬓斑白再回首，才会为行孝而悔不当初。做人二不为，不可贪求灯红酒绿浮华世界，最无法满足的是欲望，最无法看透的是人心，心中贪念若起，祸患便在身边，得意时万夫所以，转眼间堕入深渊。做人三不为，不可上昧，有求必昧，无欲则刚，若是因为利益而失了骨气，若是因为钱财失了气节，那么即便腰缠万贯也为人鄙视，即便高官显爵也不能服众。做人四不为，不可轻慢，傲慢不逊，自夸自大，殊不知风水轮流转，明日到谁家，也许你今日所看清之人，明日就是你该谄媚的人。莫为墙头草，随风飘逐流，只有自己站得稳，立得正，才能走出自己的道路，闯出自己的人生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。